和选美小姐一起吃老鼠是什么体验？究竟是哪里的特色竟然会在炖羊肉里加香蕉？今天我们就带大家一起了解一下这个细费。东南部的国家尼日利亚中的美食是如何制作的？这是尼日利亚的一个小村庄，当地人以各种丛林肉为食，两米长的鳄鱼、巨型蜗牛都逃不过被烹饪成美味的命运。他们主要以捕鱼和农业来维持生计，也会售卖一些制作独特的手工渔网。眼前这杯黄色粘稠的饮料的原材料是由新鲜的玉米，把玉米发酵了3天以上的时间后，取出玉米糊，加上一点水进行搅拌，然后把这些粘稠的固体倒到锅里大火煮上5分钟，直到它们稀释成粘稠的液体状。在吃之前还要往里面加入一点白砂糖。虽然这个玉米饮料看起来不怎么样，还有一点黏糊糊的感觉，不过吃起来却令人感叹磁暴增。这只是一道简单的开胃菜，如果有贵客降临，当地人还会准备一道特色美食。这是一只被处理过的山羊，村落里的人非常讲卫生，可怜的山羊连毛都还没去除完全就被扔进火堆里炭烤。几分钟过去了，当地人用根木片随手刮了刮山羊身上的毛，然后从烤好的山羊身上剁下几块肉来备用。不过倪永元也想不到当地人的口味究竟有多神奇，他们准备好了香蕉、车前草和红辣椒等佐料烹制羊肉，还会往里面加入几块珍藏的鸡肉。几分钟后，一锅独具特色的羊肉汤就这样做好了。这个女人是尼日利亚最漂亮的选美小姐，她会为我们大家带来一道极具尼日利亚特色的美食。她带领着贵客来到了当地的老鼠养殖场里，这附近有着几十只肉质鲜美的巨型老鼠，乍一看这些浑身都是长长绒毛的老鼠们还有点可爱，它们也是当地人最常吃的美食之一。一头成年的巨型老鼠大概要27美元，而一只鸡却只需要3美元多一点就能拿下。这种老鼠也被叫做这鼠，幼鼠需要2-3年的时间才能成年，与鸡、鸭等能够速成的动物相比确实慢了许多。工厂里的工人挑选出了一只上帝的宠，准备送它去见见上帝，用滚烫的热水清洗一遍这只小可怜。工人们将它身上的毛剃了个干净，然后切成几大块备用，往锅里加入洋葱、鸡肉、姜黄粉、盐和野罗勒，然后开火将小可怜煮熟。煮熟的小可怜还要去油锅里走一遭。另一边，工人用洋葱和辣椒做成美味的调料，并将调料倒入油锅里，大火烧个几分钟，一盘满满当当香酥金黄的炸着鼠肉就被端到了饭桌上。这个选美小姐迫不及待地拿起一个老鼠头，张口就啃。不过虽然老鼠肉已经经过了多次处理，但从选美小姐的表情就可以看得出，如果牙口不好的人还是要谨慎一点品尝这道美食。尼日利亚是个靠近丛林的国家，因此当地人的饮食也绝不仅仅局限于这几种肉，还有更美味的在后面等着贵客们呢。这一群载歌载舞的尼日利亚人正在欢迎贵客的前来，为了招待好客人，他们决定拿出一条巨蜥来制作今天的晚餐。与湄公河附近的巨蜥料理不同，当地人先把这条巨蜥放到了地上，一个人按住巨蜥，另外一个则拿出了一把锋利的小刀，精准地割开了巨蜥的咽喉，沿着切开的地方将巨蜥的内脏处理了一下之后，他们将这条巨蜥放入到清水里浸泡，以便去除血水。这种巨蜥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是不可多得的一种美食。当地人在地上铺上一层纱布，然后将浸泡完的巨蜥抓起来放到纱布上，刮去它身上的鳞片。之后他们又挥动手上的大菜刀，很快就将巨蜥剁成了好几块，往碗里加入棕榈油的混合物里，再往里面加入洋葱、辣椒、番茄，符合当地人口味的特制酱料就做好了。再把处理好的巨蜥肉放进去，因为巨蜥肉是很硬的，所以需要用大火煮上一段时间才能让巨蜥肉变得更好入口。经过了漫长时间的等待，一锅带着浓浓粘稠酱汁的巨蜥肉就做好了。当地人在吃巨蜥肉的时候，往往会搭配由木薯和热水混制而成的主食一起，他们用手直接抓起一块巨蜥肉放入嘴里，仿佛在品尝着什么人间绝味一样。尼日利亚的独特美食其实还有很多，有机会我们还会一一向大家介绍。视频制作不易，希望各位看客老爷能够给我们点赞关注一下，让我们有动力将更多有意思的故事介绍给大家。